开饭了，家人们，今天吃大冷面。哎呀，流口水了。好吃，太爽口了。老公，你尝尝老婆饺子。太好吃了，来个老婆饺。哎呀，俗称假鲍鱼。好吃。然后来这个大，长得像老婆的脚，所以叫老婆饺，是不是？家人们喜欢我们小两口的，赏我们个小心心，送我们上波热门啊！谢谢家人们。太好吃了，媳妇儿，汤都特别好喝。爽口大冷面。